整条漠河哪里还有比公主更美的姑娘？将来啊，公主定能嫁给如意郎君。还好意思说呢你啊，人家蛟龙明夜有仙髓，你也有仙髓，可是现在别人是战神，你呢天天赖在爹爹哥哥身边混日子，害不害臊，羞不羞？嗯，心一定会感动神明的，一定会的。哎，好了，早点睡觉吧，明日再讲。你们漠河水族勾结魔神私藏魔器，你可知这是河族禁灭的大罪？漠河哪有什么魔器，我看分明就是你有心魔，你嫉妒我的女儿嫁给了明夜，你就栽赃陷害她。我嫉妒她，你们知道吗？那时她妖气发作，我假意为她调理，在那泉水中兑了弱水，还骗她说是什么滴水泉，他竟然不知，还傻呵呵的忍痛浸在水里了。老朋友，今日你漠河水族河族全灭，全是因为你生了一个好女儿。是他不自量力，竟敢染指属于我的明夜。做你的女儿，也不配做漠河的公主。